7点钟就要起来，把那个把读过书了，要上学的了。你感冒越来越严重了，你。等下要去看一下，睡不了，咳得太厉害了。等一下再看哦。留等一会儿给妈妈看。衣柜门还没拴好，等它拴好了就按干净点，知道吗？妈妈6点多就起来。明明就没睡着。你没睡着。他说你没睡着，他说你咳嗽。我说我没睡着。你没睡着？你怎么会没睡着？他睡得跟个什么一样，那个脚都放在人身上来的，这就是一个母亲对孩子的爱。不管怎么样子，真的是人家在睡觉的时候，自己都要起来早早打走。不知道以后到我的时候，是不是也要这样子哦？每个母亲到那个地步都会这样子。反正起不爬起来看一下。反正那不拔起来看，我害怕你不盖被子，那不拔起来看。你刚刚过来睡的时候，我一个晚上睡醒嘛起来看4、5次。走了去梳头，我去刷牙洗脸，换鞋子。别都来了，你看。大家好，大家好好的。因为看毛的太严重了，然后咳了没法的，吃了药没得用的。我顺便上去看一下，上去看了，顺便给大家发一点那个消息，那狗扫的。只有一个狗扫了，准备去上买吧，走。喊个摩托车。宝宝，我喊他上来拉一下摩托车，你看他财务图没得？要得，我才30杯吃给。我赶车到北车去，我今天下午回来到你那去刷一下，你财务图没得？我们表叔上去看香香打了电话，哎呀，说我们表叔的电车子，快点上来小妹。打不下去了。哦，好合适，今天好顺利，都是来找你了。你然后打电话叫他不要来哦，等一下他来了看不到我们。哎呀，谢谢。现在到街上了，然后我姐去看一下医生，因为昨天她咳了一个晚上。收入都是累得很，透不过气。不是这样啊，就是你现在是怀孕了哈？他那个就可以提升那个抵抗力的，我们的粉丝数，那些朋友不好说是不是？一般的卫生设施的话，我给你看一下。要的。孕妇的啊。呀，注意这个问题。看一下这个孕妇可以吃的，适合吃的。可以吃点蛋白粉，其实。蛋白粉。对，蛋白粉那个是可以吃的。你就看你常是那个感冒。还有以前老是爱感冒，但是我现在换洗了是感冒了一次就不。这个我觉得我建议你去咨询一下医生嘛，因为对。不能乱吃也是。对，是不能乱吃啊，是这个要问医生的。但是我们上次直播的时候，就有很多朋友告诉我是叫你吃。很多人就说是维生素 C。维生素 C 它是可以增强肌肤的免疫力，还有蛋白粉也可以，但是要根据每个人的情况。根据每个人的情况，对，这个你可以去问下医生有没有必要吃的哈。我不能按给你推荐哈。那我买2副多少？那多少？1张。一个。全是点炒饭，菜锅会看。吃饱了走。
运货是不可以乱使用的，他也不敢给我开，然后就开了2手，跟这个是在内衣那里开的，我说货的意思是，这个必把款是死的，很好的这种，走，给你们发快递。Hello， 朋友们，现在我们看完回来了，来这边打包了。先拿了药，然后后来把这个顺便也发了，不然的话没有时间上了。过2天也下一个。好了一个，这个拿了一个，这个他们买了一个这个花的，给他们包了这个。好了，我要开始帮忙了。把它包了回去了。今天太阳还是多大的。太阳大了，太阳大了要打图纸的就合适啊。这水果篮还有1、2、3、4、6套了，还有。这个今天又拿了6个这个花北豆发出去。其实这个北豆哈，它花好看，如果它不打花的话就要香一点这种。小妹最辛苦了，刚刚吃了饭，在那边吃了一点点饭，因为没啊，没有了，就回去了，太热了，快2点了。好了，打包完了，回去了。收了，回家了。